大家请合掌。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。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。南无本师释迦牟尼佛。无上甚深微妙法，百千万劫难遭遇。我今见闻得受持，愿解如来真实义。地藏菩萨本愿经席讲，刀立天空，神通品第一。尊敬的诸位同修、诸位护法，大家晚安吉祥，阿弥陀佛。好，今天呢、再一次借这个共修的因缘，给大家来习讲地藏菩萨本愿经。如果有讲一些不对的地方，请大家多多批评。那首先呢，在这个地方啊，先给大家先说清楚的一件事啊，特别是我们学佛的人，地藏菩萨本愿经啊，它里面呢、有一桩事情啊，为我们启示。地藏菩萨呢，在这一部经啊，告诉我们，他说我们学佛的人首先一定要做什么呢？要发一个愿。为什么要发愿呢？因为愿能够导致我们去修行。有修行，你才会有成就。导致我们，让我们不懈怠，精进、用功、奋斗，所以这个就是我们在地藏菩萨本愿经所看到的。所以我们要发这个愿，才能够导致我们去修行。你今天想要亲近阿弥陀佛，往生西方极乐世界，你不修行行吗？是不可能的。所以修行之前呢，地藏菩萨教我们发什么愿呢？发什么愿呢？这个很重要的，就是教我们发忏悔的心，发一个忏悔的心。那为什么要发忏悔的心？要发忏悔的心呢？目的只有一个，就是要警惕我们，提醒我们，无论在一切处一切时，你要觉悟啊，你要觉悟，你要警惕自己，因为我们是凡夫啊。在这个五浊恶世，浊恶的众生，浊恶的时代，再加上我们的业障深重，你不忏悔是不行的。所以这种的愿力的忏悔心，这一种的忏悔心，我们念佛法门称为什么？称为叫菩提心。所以我们必须要知道这个道理的。
每一天，无论你在哪里，你不断的都在忏悔，不断的都在忏悔这个心态。所以在这个地方，在这一部经又为我们启示这个道理，那我们一定要好好认真的学习这个地藏菩萨本愿经的内容。最主要性的，对于我们学佛的人，特别对我们念佛的人，有什么样有大的帮助呢？这个是第一个，这个我们一定要知道的。像我自己本身每天做回向的时候，都是有这种的心，不断的去忏悔，不断的去忏悔心，用这种的心来提醒自己，我今天有没有做错，从我的身口意上业，我没有去犯过事，我有没有犯一些的不该犯的错误。像我每天晚上在想，我为什么要到这个时代呢？我为什么要到这个世界来呢？十方诸佛国土这么多的国土，我为什么不去？西方极乐世界有无尽的庄严，无尽的美好，我们为什么不到西方极乐世界？为什么要到这个世界来？无量劫以来，生生世世都在这个六道轮回流浪，我为什么无法脱离这个世界？你能够去反省，你能够去忏悔这个道理，你就能够找到这个因。因为我们现在都是受的果报，我们现在在这个身体，在这个生活里面都是果报，有果必有因，有因必有果。你能够用这种的忏悔，用这种的忏悔的心态，不断的去反省自己，不断的警惕自己，不断的去提醒自己，我告诉你们，你念佛一定成就的。这个就是我们为什么地藏王菩萨在这一部经教我们学佛的人，你要发这个愿。好，这个大家做一个简单的介绍。好，这样讲听清楚吗？好，这个，所以从今天开始，你要发一个愿。从今天不断要发愿，每天要发愿。发什么愿呢？都是跟你自己生活有关系的。跟你生活有关系是什么？你哪一个地方最大的弱点，你从这边下手，你发这个愿，你将来会进步很快。这个就是我们为什么学佛最大的原因，在这一部经里面为我们做了一个提示。启示。好，那上一次呢，已经给大家简单的介绍这个地藏菩萨的名号的由来。地藏菩萨的名号啊，是以德而所建立的，德就是功德的德，是以德而所建立的，以立身而所立名的。因为这个前面上一次已经给大家讲解过了，但是我在这个地方呢做一个总结，做一个总结，让大家一个明白。十方诸佛菩萨都是如此的，文殊师利菩萨、观音菩萨、大势至菩萨、普贤菩萨，都是以德而建立的，以立身而立名的。立身就是利益一切众生，这个就是菩萨的名号，跟我们凡夫是不一样的。像今天我们为什么要念阿弥陀佛？为什么呢？我们为什么要念阿弥陀佛？为什么不念李三？为什么不念张家？为什么要念阿弥陀佛呢？因为阿弥陀佛能够帮助我们修清净心呢，因为阿弥陀佛这句名号能够帮助我们离苦得乐，超越六道轮回，了生死，出三界。他有这个能力吗？有。为什么阿弥陀佛有这个能力？因为他以德立名德啊。
因为他以立身而所建立的。阿弥陀佛无量劫以来生生世世所修学的功德，都是在这一句阿弥陀佛的名号上，所以他有这个能力。那地藏王菩萨也是如此啊，无量劫以来所修学的功德，通通都在这一句名号上啊。所以你念这句阿弥陀佛的名号，念他的名号的时候，念菩萨的名号的时候，你就能够获得无量无边的功德，就是这个原因。所以从这个地方我们就明白，就清楚菩萨的立名，他不是一般的，他不是普通，都是以众生为中心，都是以利益众生为标准。这个是菩萨的名号的由来。那接下来我要给大家解释说明的，就是这一部经的经体叫做《地藏菩萨本愿经》。上一次呢已经给大家简单介绍地藏这两个字，但是在这个地方啊，我要再做一个总结，因为我们停止了两个星期，怕大家忘记了，做一个总结啦。因为我们人啊有一个习性，容易健忘。今天讲到这边来，等一下五分钟就变出去了。是不是啊？刚才师父辛辛苦苦把这个道理讲得很清楚，看起来好像很听清楚，过了五分钟就没有了，忘记了。所以在这个地方做一个总结，地是代表大地的意思，大地能够运载一切万物，一切万物都是从大地而生的。这个先做一个总结，下面再来给大家说明。我们今天啊，生活在这个环境，在这个地球，如果没有粮食，我们怎么活呢？你说呢？我们能不能活？没有粮食啊，我们怎么活啊？所以，我们一切众生啊，没有大地是不行的啊！一切众生都是仰赖这个大地，没有这个大地，我们众生是无法生存的。这个比喻什么呢？比喻什么呢？比喻说地藏王菩萨，他那个心愿啊，为了要帮助一切众生离苦得乐，帮助一切众生能够超越六道轮回，帮助一切众生能够永远得乐而成佛道呢，发无量无边的这个身来化度一切众生，来发这个心，来发这个愿。所以地藏菩萨本愿经里面，我们在第二品能够看得到，地藏王菩萨就是这样的，化无量无边的身份，化无量无边的分身，去度无量无边的众生。而地下有宝藏，这个宝藏太多了，有无量无边无穷无尽的宝藏，是无法来为大家计算的，所以代表什么？含藏之意。那这个藏是代表什么？代表功德啊！地藏王菩萨的功德是无穷无尽的功德，能够帮助一切众生像大地一样，有无尽无穷的宝，能够帮助一切众生。这个就是地藏王菩萨。所以地藏菩萨这两个字啊，在地藏十论经里面
为我们讲得很清楚啊，代表什么？安忍不动，犹如大定，静虑深密啊，犹如密藏啊。什么意思呢？这个很重要的。下面的那一章说明啊，地藏王菩萨的慈悲心啊，他的愿力，对于众生的关怀啊，就像什么，像大地洋那样厚道啊。他的心地是含藏了无穷无尽的功德宝藏，因此称为地藏菩萨。在这个地方教我们修行什么？地藏王菩萨教我们修什么？怎么修呢？教我们你的心地要像大地一样那么厚道。你看上次不是做了个比喻了吗？比喻什么？你看大地，你怎么样对待它，它对我们有没有排斥？从来没有排斥的，不但对我们没有排斥，所供给给我们的都是最好的。你看我们众生所吃下去的，到我们肚子里面的，所采用的，在地球里面都是最好的。排出去的是什么呢？排出去是最肮脏的啊。大地有没有排斥我们？他说不可以，有没有？大地有没有跟你说不可以？没有啊，大地从来没有排斥我们，排斥我们，不但没有排斥我们，帮助我们回收，又帮助我们消化。说明什么呢？说明如果我们今天在这个生活里面遇到一些不如意的事情，遇到让我们很烦恼，让我们很痛苦，让我们很压力，让我们很忧虑，你要想一想大地那样，人家怎么批评我们、侮辱我们、诽谤我们，甚至来伤害我们，你赶快想一想，大地那样的厚道，不但他们要排斥，而且能够帮助我们收回收，能够帮助我们消化。换句话说，你能够把这一些逆境当中回收变成你自己的功德，你就是地藏王菩萨了。这样的精神我们值不值得来学习？要学习这样的精神啊，因为我们在这个环境里面，我们的业障太多了，障碍太多了，我们的习气太重了，我们的烦恼太重了。你没有用这种的精神来帮助我们，你怎么能够化除我们的烦恼呢？是不可能的。你没有用这种的慈悲，用这种愿力，你怎么能够帮助启发我们的菩提心呢？我们学佛的人很多，在这个地方都是忽略而不知道。今天你能够学习这一位菩萨的精神，今天如果我们能够学习这位菩萨的精神，你就是地藏王菩萨。因为地藏菩萨这个名号是通号的，一切菩萨一切众生只要具备地藏菩萨这种的愿力，都可以称为地藏王菩萨。所以佛在啊，在这一部经啊，第二品啊，就是分身集会品，看到了那么多的地藏菩萨，无量无边不可思议，这些菩萨都有一个共同的愿力，都是地藏菩萨的分身。这个就是什么？这个就是地藏菩萨的意思啊。所以在第二品里面有一段经文很精彩，我们可以看得到，
地藏菩萨说什么呢？我说分身遍满百千万亿恒河沙世界，每一世界百千万亿生，每一世界每一生度百千万亿人呐、啊。你看那个菩萨的精神，不可思议的。他为什么会这样呢？每一生度能够万亿人。能够化度万亿生，他为什么会有这样的能力？就是为了要帮助一切众生嘛。如果他心里没有这个众生的以为众生的标准，他是不可能有这种的愿力的。所以今天我们念这句阿弥陀佛名号，如果你用这种的精神来念这句阿弥陀佛名号，我相信万修万能取得。我相信我们雪梨同修保证往生西方极乐世界的。所以你要学习地藏菩萨那种精神，那种愿力。我今天念阿弥陀佛是为了什么？我将来要去利益众生的。我今天念阿弥陀佛是为了什么？我将来要去成佛的。这个就是你的精神，这个就是你的地藏菩萨的精神，孝敬一切众生，这个就是地藏王菩萨。我们要学习呀、啊！哦，这个是简单给大家介绍地藏菩萨、地藏这两个字。那接下来我们看下面“菩萨”这两个字。啊，这个菩萨呢，很多人呐、啊。在这个道场里面啊，比如说我们学会啊，有时候称为啊老菩萨，哎，那边老菩萨，这个老菩萨啊，无论是男女老少，有时候称为他哎老菩萨。你问他菩萨是什么，他也说不清楚。菩萨的范围是什么，我也搞不懂。菩萨的做的事业是什么，我也不知道。很多人啊，你问他，你不相信，你问问你的周围的人，反正哦，哎呀，观世菩萨，我拜他，哎，观音菩萨保佑，看到大势至菩萨，哎，大势至菩萨拜你保佑，啊，看到那个地藏王菩萨，哎，你拜他，哎，岁岁平安，年年如意，你问他菩萨是什么意思，哎，他根本一窍不通，他都不知道。那菩萨什么意思呢？我们看下面，菩萨他的全名啊，大家都知道，啊，就是菩提萨埵，啊，这个也是一个佛教的术语。但菩萨呢，它是一古印度话，啊，如果把它翻成中文，什么意思呢？过去我们中国啊，喜欢呐、啊。啊，简单扼要，所以把这个菩提萨埵啊，简称为叫做菩萨。那菩萨的意思是什么呢？我们看那个玄奘大师的翻译，玄奘大师啊，把这个菩萨翻译成为什么？觉有情。啊，就是说利有情，啊，利益的有情的众生。啊，就是说。他是觉悟的有情众生，所以简单来讲，菩萨也是众生之一啊，啊，跟我们都是一样的。哦，他是人，他不是神仙，哦，所以不要把他当作神仙来看待，他也是人。但是虽然他也是人，他也是众生之一，但是他跟我们不同的地方在哪里呢？菩萨他在觉悟的那一岸，我们呢凡夫呢都在迷惑的这一岸，这个就是最大的差别。那今天你是不是菩萨？
哦，你敢不敢承担？敢不敢呢、啊？哦，所以啊，我们一定要知道，菩萨真的是人，他不是神仙。对一切人事物啊，他已经很清楚、透彻了解明白了。对于业因果报，他也是很清楚了。对这个宇宙事实的真相，他也是很清楚，但是还没真正的透彻了解。所以，因为他明白这个事实的真相，所以以大慈大悲发大心度众生啊，来度化众生，来帮助众生。无论众生对他不领情、不回报，回头过来。他还是要回报，来批评五儒。他从来对众生都不离弃的，对众生都不舍弃的，所以这个叫做什么？称为菩萨。那菩萨一般来解释啊，也可以称为什么？称为说他是明白人，他已经一个明白了。那我们凡夫呢？祖师大德称为我们什么？称为我们是糊涂人。所以我们的跟菩萨的区别，一个是糊涂，一个是不糊涂。哦，那我们现在是不是属于糊涂人呢？我们本人在内，都是一样，都是糊涂人。如果今天你不糊涂，你还在这个地方啊？你还在这个娑婆世界受苦受难呢？因为你都是糊涂人。我用一个比喻，明明知道六道轮回之苦，明明三恶道真的是很苦的，释迦牟尼佛告诉你，你要赶快解脱，你赶快觉悟，赶快了生死，超越六道轮回，你还不听话，你还是任意住在这个地方。住在这个环境，在这个六道轮回、无量劫流浪生死，你不是糊涂，那你是什么呢？今天此方一切诸佛如来，包括释迦牟尼佛，劝导我们，告诉我们，西方极乐世界有无尽的庄严、无尽的美好，赶快发愿，劝导我们到西方极乐世界。你还不去，你不是糊涂，你是什么呢？所以说啊，我们自己去思维、去反省自己，我们是不是属于像这一类的人？真的。所以呢，我们看下面。所以老师啊，教导我们呢、啊，你现在要发个心啊，你要发这个心啊，发什么心呢？啊，发什么心呢？向菩萨学习，这个菩萨所指的是地藏王菩萨，向他学习，开始发愿，愿意学菩萨，愿意做菩萨，愿意求觉悟，做一个明白的人，不做一个糊涂人。从今天开始，你可以叫做菩萨了。啊，你可以教菩萨了。哦，你现在发这个心嘛，你发这个愿嘛，啊，你可以称为菩萨。但是我们一定要知道，我看下面，我们今天所发心的啊，愿意做菩萨，愿意学菩萨，你不是大菩萨，哦，你是什么菩萨呢？你是小菩萨，哦，你是小菩萨哦。看下面的那一张啊、哦，下面的那一张，哦，啊，像观世音菩萨、地藏王菩萨、文殊普贤弥勒菩萨，他们都是大菩萨，我们是小菩萨，哎，小菩萨也算不错了啦，小菩萨也算不错啊。
啊，经上啊所称之为什么呢？叫做初发心的菩萨，是刚刚发心的菩萨，是刚刚开始要念书一样，好像我要念书一样，我刚刚开始要念书的，就是刚刚要发心修行的，就好像我们今天啊，这个念书首先之前我们要做什么呢？先来报名，来登记而已。我先来报名啊，我是某某菩萨啊，我今天要来报名，我要来学习做菩萨，学习做菩萨啊，学菩萨啊，刚刚开始的，换句话说，也是刚刚入门的，这个叫做什么呢？这个叫做初发心的菩萨，经上就是这样的称为所以啊，我们看下面，好，我们看下面，所以菩萨这个名称呢，在佛门里面有很多学佛弟子，很多人哦，很多人，你问他，有时候答不出来。包括我们本人在内，我们只是知道哦，菩萨的全名哦是菩提萨埵，哎，但是很多人呢，包括我们本人在内，你问他什么叫做菩萨？菩萨的意思是什么？菩萨每一天在做什么？每一天他的范围的工作是什么？没有几个人能够说清楚的。能说清楚吗？你能说清楚吗？我们天天念佛哦，天天读经哦，你连这个菩萨他的范围、他的事业、他在做什么，你能够说清楚吗？能够说清楚的人不多啊。甚至于把菩萨当作什么神明来看待，人很多啊。你看很多现在啊，你到亚洲的地方去，比如说我到餐厅去吃个饭，你看餐厅的门口一进入有弥勒菩萨在门口，他把弥勒菩萨当做什么？当做那个财神爷来看待呀、啊？你想一想，弥勒菩萨什么时候拜变成那个财神爷呀、啊？很多人呢，你不相信？因为我常常去很多那个亚洲的地方，你一进去，连那个布袋和尚、弥勒菩萨站在门口，拿着什么？拿着金宝。还有，我以前呢，曾经有遇到一位老菩萨，一位老菩萨天天拜观世音菩萨。他有一天呢，打电话给我，师傅，你能不能来到我家？我心里好难过。我说有什么事情呢？我到他的家，到他家的时候，这老菩萨跟我说，说师傅啊，我心里很难过。为什么？我天天拜观世音菩萨，前几天我的家遭什么？遭小偷啊，遭小偷。他把那个最爱的东西不见了，被小偷拿走了，他心里好难过。所以啊，他问我师傅能不能帮这个观世音开光，让这个观世音菩萨能够显灵。你看，把观世音菩萨当做什么？他当做保安来看待啊。是不对的，迷信了。所以，我们学佛的人必须要为大众来说明，这个菩萨，我们为什么要学习菩萨？所以我们看下面，所以我们学佛弟子要知道，为什么叫做菩萨？菩萨的具备是什么内涵？菩萨的活动范围有多大？这个都是要知道啊。更进一步，我们来学习菩
萨这个名称并没有太多神命的色彩，他只是一个觉悟的人啊，他只是一个觉悟的人，有大慈大悲的心，有大愿力的心，不疲不怨，不怨不悔，愿意为一切众生来贡献自己的力量，来帮助一切众生，让众生能够离苦得乐，能够让众生能够过得幸福美满的快乐。这个叫做佛门里面叫做什么？称为菩萨。称为菩萨，我们看下面，大家愿不愿意做这样的人吗？愿不愿意呢？愿意做这样的人吗？为大众来贡献，像我们今天到佛堂来做义工，我今天来做义工是为什么？为来服务一切众生，为来学习。我们要不要做？我相信很多不大愿意做。做菩萨不容易啊，师父。哦，特别是在这个五浊恶世的时代，哦，众生啊太顽固太刚强啊，造的业太大了。在这个五浊恶世的众生，你要去度众生，众生不但不领情不感恩，又不感谢我们，回头过来又咬我们一口，毁谤我们，侮辱我们，你要不要做这样的人吗？你想一想，尊敬的诸位同修大德，如果你能够用这种的精神来学习，你今天念佛必定会提早成就的。这个就是菩萨，都是欢喜为一切众生来服务。我们一定要从这个地方来学习啊，地藏菩萨就是这样的人，天天都是为一切众生服务啊，真的啊，特别是在五浊恶世的时代啊，众生有多的顽固，有多大的刚强，无论众生回头过来来回谤，地藏王菩萨从来不舍去的，地藏王菩萨从来不排斥我们的，想尽办法来帮助我们。所以佛在经上讲的很清楚，地藏菩萨无量劫以来都是欢喜为一切众生来做什么？做服务啊。而且他的服务的地方，他的服务的范围都是最恶劣的，最糟糕的，是最苦最苦的，我们有时候做梦都想不到的，我们做梦都所想不到的，最恶劣的，最苦最糟糕的，在六道里面最苦在哪里？六道啊，地狱里面是最苦的。大家有没有去感受到那个地狱的生活，真正在地狱的那种生活的环境？大家可能看到过读地藏经，你们会有感触到，你们只是把它读过，你有没有从这个地方你去悟解去觉悟？我们很少的人去觉悟啊。比如说今天我们每一个人在这个生活上，每一个人都有这种一种经验，什么经验？会有一种经过很痛苦很痛苦的一天，我相信每个人都有，对不对？我们每个人都有啊，被人家批评啊，或者是被人家回谤，
或者种种的遇到一些逆境，让我很痛苦，很痛苦。你那种苦啊，在地狱啊，是没办法相比的。所以在经上里面，佛啊做一个比喻，他说一个人早上起来莫名其妙，突然间有一个人捅了他一百刀，捅他一百刀哦。他有没有死？固然没死，把他送到医院，辛辛苦苦把他治好了，又不小心又来了一个莫名其妙，又把他捅了一百刀，有没有死？没有死。你想一想那一种苦，你能够去想象的吗？比如说我们的身体不小心被刀刮了一刀，痛不痛啊？如果不痛的话，你明天可以来试试看。哦，试看一下，哎，这个被这个刀切了一块，哎，痛不痛？哎，你试试看。所以佛在经上怎么比喻？我们看下面，佛在经上说啊。这样的苦啊，跟地藏、跟地狱的生活啊，相比什么？小儿科啊，真的小儿科啊！你看，一捅了一百刀哦，那种苦，你想一想，跟地狱的相比，就小儿科，小小的。假如今天地狱的苦能够用量，能够用体积来衡量的话，就好比什么呢？一粒微尘那么大而已啊！你想一想啊，这个是佛在经典里面为我们比喻的，一粒微尘，你想一想，有这么小而已啊！而且佛在经上又告诉我们，地狱的生活好比什么？好比像须弥山那么大呀！你们想一想，地狱里面的生活是什么样的状况呢？这样的痛苦的地方，我们有时候跑还来不及了，谁愿意去呢？你愿意去吗？我今天给你一笔钱，买这个免费的机票，头等舱，免费，全部送给你。我把我的财产全部给你，只要你能够跑一趟地狱，在那边过一下生活，啊，不要说太久，一年就好了。你愿意去吗？没有人愿意去的。所以大家，我们看下面，巧巧，你稍微把这个地藏经啊翻开一下，你翻开一下，你把这个地藏经你好好去看，大家有没有读地藏经的人请举手。如果有读地藏经的人能够有感触到，如果没有读这个地藏经，你就不知道，不知道里面说什么。你看，你去看一看，我们会发现有一个人，这个人不害怕，而且有胆量。他不但愿意去，而且菩萨很奇怪。什么奇怪呢？不愿意出来。你看你看，以前啊，弘一大师啊在世的时候啊，台上有一位法师在讲地藏经啊，讲到这一段的时候，弘一大师啊大声的喊哭出来啊，
感触到地藏菩萨那种慈悲，地藏菩萨那一种慈力，那种愿力，那种心，不可思议的。那为什么菩萨不愿意出来？因为菩萨能够体会到地狱这样的生活环境中，有太多太多的生命都在饱受折磨，很痛苦啊，他们需要帮助。他在那边饱受折磨，哎，很痛苦，哎。我们不要说地藏王菩萨，我们看到一个贫穷的人没饭吃，已经饿了10天了，你会不会起了一个怜悯的心来帮助他，来供养？我们都有这样的心，何况地藏王菩萨？所以这一个人，我们看下面是谁呢？这个人就是谁？这个人就是地藏王菩萨。所以佛门啊，所谓的地狱不空，誓不成佛，众生度尽方成菩提，这个就是菩萨的本愿，这个就是菩萨的精神，这个就是菩萨的大慈大悲。所以一切诸佛，一切菩萨，为什么对这位地藏王菩萨不遗余力的赞叹，甚至于在经上所说的就是赞叹啊，无量劫都是赞叹不完这位菩萨的功德啊。所以过去印光大师、偶一大师为什么一生不遗余力的都在提倡这一部经的精神？偶一大师是我们净土宗的祖师，哎，印光大师是我们近代的祖师大德，哎，他一生不遗余力都在提倡。那我们今天学佛念佛的人，该不该来学习？应该要学习啊。所以通俗一点呢，说通俗一点，就好比现在什么呢？我们看下面，大家都喜欢在这个发达的城市生活、工作，是不是？我相信大家都喜欢啊，像在这个雪梨，什么都方便，吃也方便，玩也方便，坐也方便。啊，找工作也方便，什么都方便。我们大家都喜欢，但是如果假如我们今天也发现，为社会、为国家来贡献的力量，为大众服务，有人愿意到一个偏僻的地方去吗？有人愿意到最苦的地方去吗？有人愿意到最穷乡避让的去吗？你愿意吗？在这个城市里面，在这个乡下里面，没有电，又没有水，要上个厕所又很难，要洗个澡又很难，要买点东西又没有交通，要打个电话又没有信号，要用冷气又没有冷气，冬天来又很冷，夏天又很热，什么都没有，什么都不方便。你愿意在这个城市生活吗？你愿意在这个乡下生活吗？你愿意在这个环境生活吗？愿意的请举手。没有人愿意的啊，谁愿意呢？你愿意吗？所以啊，我们学佛啊，坐下来好像念佛用的不错，哎呀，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哎呀，阿弥陀佛。当逆境来的时候，受一点点苦都受不了了，你怎么能够成就学佛呢？但是地藏王菩萨是不一样啊，地藏王菩萨，无论你有多苦，无论你有多难，无论你有多偏低，无论众生有多难度，
南郊顽固，地藏菩萨都愿意去的。我们今天念佛，你想一想，如果你没有用这种的精神去念佛，你念佛那个成就啊，是很慢的。那怎么办呢？下个星期再跟大家来分享。这个啊，就是吧，我为什么要跟大家来习讲学习这个地藏王菩萨？你想一想，像这样的人，是不是我们值得来学习？像这样的人，是不是值得我们来赞叹？如果有一天我们学一同修，哎呀，师父，我发愿我要到一个最穷的、最苦的、最偏僻的，我要去那边帮助、去服务一些众生，去贡献给社会国家。没有人愿意做的，我相信了，愿意做的人不多。哦，这个啊，简单给大家先介绍地藏菩萨，菩萨这一个内涵的意义，最主要的教我们要学什么呢？都是学他的精神，他的慈悲，他的愿力啊。今天呢、啊，简单给大家介绍到这个地方，那我们呢、啊，下个星期再为大家来介绍地藏菩萨本愿经。如果有讲错的地方，请大家多多批评。我也希望大家下个星期我们再聚会一处，聚会一起来学习，一起来回向，一起来念佛。因为你们的啊，这个能够啊聚会，就是对我最大的鼓励啊！谢谢大家，晚安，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。